气派建筑周边有高大树木围绕，这里是位在凯旋二路上的高雄市长官邸，但现任市长陈其迈可没有住在这。先前市府行国处开放了公益团体可以租借使用，但高雄市议员陈若翠就认为租借成效不彰，闲置在这里有些可惜。因为到目前为止，像我刚刚问了，今年到三月份，一月到三月份，大概几乎没有任何的公益团体来承租，那去年呢更不用说了，大概手指头伸出来大概呢都不足。我们这么大的一个官邸大概522坪，那其实呢要去维护或者是说要去修缮我查起来是大概也要100多万。虽然市长不住这，但市府仍需要以公帑来维护环境，每个项目零零总总加起来也要好几万，因此陈若翠也希望未来能够更加活用官邸，设立青创基地或是提供国际志工活动场域。未来我们是不是可以朝向积极的活化公有财，然后为市库进账这个方向，包括国际 NGO， 那未来是不是能够提供给我们国际类似像我们非营利组织 NGO 的一些团体来这边呢？比如说一日游或者是做怎样的这样的一个安排包括呢也可以提供给志工之家既然是用公益这样的一个项目的话，或者是说呢提供给青年做这方面的一些活动。官邸不止环境清幽，周边交通更是相当的便利，未来要怎么做有效活化利用，创造出空间最大效益，也成为市府接下来的课题。记者李佳龙、潘文玉高雄报道。